馆的哲学艺术是赋予在公园和动物园死去的动物第二次生命，从而保留标本最美的一面。这个工作的实现是基于技术精湛的标本专家和艺术家利用最新技术对标本的解剖与创作。每一个创作的标本和其聚酯模型都是独一无二的。重视标本的原创和审美是我们在开创模型所追求的。马赛艺术馆面临最大的挑战是给丰富多彩的物种提供高质量和创造性的作品。得益于精挑细选的高质量的动物表皮和精确的设计，马赛艺术馆成功地获得全球知名度。聚酯模型是主要产品，可以在室内外摆设，因为它们可以适应环境变化。马赛艺术馆也与教育机构和科学项目合作，尤其是灭绝物种的复制。这些复制品是基于科学精确的研究，从而促使我们能够与世界上最大的自然历史博物馆合作。马赛艺术馆遵守物种保护法律法规，截止到目前为止，所有马赛艺术馆销售或运输的艺术品等都提供相关合法文件。我们的清关服务能力也是我们的强项，非常感谢您的聆听。